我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个最新的玩具它叫做魔音盒它就长了这个样子这个样子我们现在用一台安卓机来实测一下有装魔音盒跟没装魔音盒它的声音的差别在哪里我们先用没有装的先来听听看它现在是没有安装我们现在来用林俊杰的歌音量定在11我们这样来听听看它的差异性在哪里。就让它日夜刺痛我胸口，让我眼神没有焦点，泪水模糊我的视线。除了你。好，我们现在来把魔音盒装上去，然后再来做一个比较来麻烦一下。魔音盒的安装很简单，就是这样把它插上去就好了。只要主机的电源线是16 pin 的音响主机后面是16 pin 的，这个都可以用。好 ，OK， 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的声音的比较。来，一样是刚才那一首歌。我们这次用的是 JHY S930最高规的安卓机来做测试。林俊杰，音量还是定在11很明显，它整个的音量跟音质都有被处理过了。朦胧之间，仿佛我又看见你的脸，依然带着淡淡忧愁的双眼，忽隐忽现，就当全是一场梦，不必掩饰我的错，无奈的哭笑，不必找坚强的理由，就让它日夜刺痛我胸口，让我眼神没有焦点，泪水模糊我的视线。除了你。现在这个魔音盒正在促销中如果有喜欢的
声友们哈，你可以用 LINE 的 ID 还是打电话跟我联系，价格非常便宜，一定物超所值。